俺也希望，俺今天把那个谁给摇过来的，把那个甜蜜饯儿，俺说这个甜蜜饯儿你赶紧吃吧，今天榴莲。他一下子买了2个小的。6块肉都好好啊。卡哇伊榴莲，改天去整一个，行啊。小不点和大的差不多10块钱，姐妹们花的不是你们的钱。没有2个就行了，吃这玩意有汁儿吗？吃不够，吃这玩意上瘾。吃新鲜的不行吗？OK 了，赚了蜜饯啊，真赚了。这个哈，20不看出肉，知道那么回事就行了。其实还是吃口感，姐妹们啊，肉再多不好吃，没用。一餐一个，奔全面小康了。蜜饯都，一餐一个，1天3顿，他让你一餐一个蜜饯，一天干2个榴莲。蜜饯说：“我得多富有的老公能把我养得起我。”OK， 不涨价就是好事了，宝。今天我这货能卖到34块8一个，买2个31块8，市场上货2小时全清了，全清了，气死我了！34块8，行啊，来蜜饯那个4个字快点说了。啦啦啦啦啦啦啦，该打。31块8，今天没涨钱，姐妹们，今天天不好，不给它涨了，不给它涨了，天不好，天不好，不给它涨了啊！因为5·1关口放假，货不应求，所以说肯定是涨钱啊！在母亲节之前是下不来价格啊！好了，我知道了，蜜饯 ，OK， 妥了，尝尝我的吧。还有谁要？刚才有个小姐姐说要，卖了个片儿，姐姐今天给你服务不？我先给你拿2个去，给我挑一个洛丽塔。OK， 洛丽塔，可乐多少钱一斤？红米7块钱一斤。这个，你给学好了是吧？我称这个梨吧。不错哦，洛丽塔啊。洛丽塔。麦片宝宝在吗？麦片宝宝他挺忙。6块6毛。他有工作。这行。一会儿再给我200来块钱的。小姐6块6。哦，我奶奶就200来个。那你就不如要2个了，把这个和这个圆球收了。265，这俩嘎嘎的。立马就能吃洛丽塔。你第一次买哈，我知道你，我应该是那个 C 什么，一个英文字母的那个。都忘了。谢谢。这俩真的不错，一打开你就不跟他们的差事儿。来自己看吧。他们有危险啊。今天的货姐妹们变了，妈妈，大量百货。不要忒大的啊！哦，弄了拉紧它。挑好8好啊，264块5，264，去吧。包包。整吧，136。今天天儿不好，姐妹们啊，就不给它涨了啊。136，请解锁手机，扣一下支付。拉牛当客服真好。哎，来，山东济宁的老弟儿，快点，扒了姐姐。请解锁手机，扣一下支付。扒了啊。8，25块7。19块1加6块6。请解锁。6块6那是。收款成功，136元。6块6加那个4块1，你别说25块7呢。
你看那个啊，我用计算器加给你啊，6.6加